起初我独自一人望着天上月光，心里面那些渴望没法去隐藏，哪怕只是受了一点点伤，也要绝不回头的闯。10个人8个人汇聚在那广场，千辛万苦才找到了那个方向。别再管昨天是多么的荒唐，这一刻必须要疯狂。从1数到1万，我们一起鼓掌。电影的激流冲破了那心房，不管天高地厚，究竟多么狂，灵魂全都要去流浪。从1到万个理由都在这世上，只有快乐才是最终的信仰。随着节奏，我们要大声的唱，这就是爱的力量。10个人8个人汇聚在那广场，千辛万苦才找到了那个方向。别再管昨天是多么的荒唐，这一刻必须要疯狂。